艺人周秀娜跟庄继聪10月28日晚上10点多跟主演的新片《女皇撞到朕》的导演甄百荣，还有乐队 Tonic 现身香港尖沙咀天星码头为电影做街头 busking 演出。两人平时工作那么忙，肯定不会有空到街上体验 busking 的乐趣吧？不是啊，我常常过来这边的。对啊，常常过来的。我比较少，所以今天是跟他出来的。对，他带我出来见识一下。没事，我带你。说好的是街头 busking， 那不知道周秀娜跟庄继聪都会秀什么呢？他已经教了我了，因为他有经验，所以我们今天的组合就暂时只有今天晚上。我们的团队名字叫做 Tonight。我们是香港乐坛啊，成军然后解散，最快的。对，所以大家今天晚上在这里见到我们都是缘分。对。虽然周秀娜说的理直气壮，但其实真正参加 busking 的只有庄继聪。周秀娜只是在一边负责拿麦克风，而本身是创作人出身的庄继聪，果然也没有令我们失望，倒是身旁的周秀娜看得一脸惊艳。分开简单，抹去往事极难，几多温馨烛光漫长，难以用斧头一劈叫画面飞散，伴侣没了夜亦会委弯，以星辰与抱月夜谈，历历在目，落下念感，来年树倒身影孤影发散，年轮未可推翻化不了。魔方传媒香港报道。